小朋友反复咳嗽，在中医看来，其实就是肺里面有沉寒，我们用温药把它排出来就好了，然后再调理脾胃，就可以断根。半个月以前，然后当时就是有点咳了，然后讲头孢，吃了5天以后没反应，后面就挂了4天的盐水，然后把那个头孢换成了安琪霉素。在临床的治疗过程中，我发现大部分家长存在这3大误区。第一点就是小孩子长期咳嗽，家长一紧张就带小朋友去拍片子。其实小孩子长期咳嗽是没有必要拍片子的，除非是急性高烧咳嗽，怕是肺炎，可以拍片子排除一下。慢性咳嗽一般它的病位都很少会在肺上面了，一般是在脾胃上面。第二点就是小朋友一咳嗽就胡乱吃药，一咳嗽就吃止咳药、抗生素、消炎药，其实这是不正确的。很多时候是因为寒邪所引起的咳嗽，这种时候不能用消炎，不能用抗生素，因为它们都是清热解毒的药，容易把寒邪往里面引或者压在里面，治疗起来不仅是南辕北辙，甚至会更加严重，损伤小孩子的脾胃。第三点就是一咳嗽就给小朋友做雾化，动不动就是1个月雾化、2个月雾化，一咳嗽就坚持给小朋友做雾化，其实这是不正确的。雾化就是寒凉的，很多小朋友就是因为寒气在肺上面，雾化把寒气压在里面，就会导致小朋友咳嗽反反复复，千言难语。各位家长，小朋友反复咳嗽不要焦虑，不要紧张，一定要注意避免这3个误区。如果孩子反复咳嗽老是不好，记得找专业的中医师辨证论治。